官府都督有物为证啊，我们今儿东西拿得多，为什么拿得多呢？让你多看呀，少看你不过瘾呢。筷子，筷子，我们讲过，为什么再讲呢？肯定是有原因啊。我们这有两副筷子啊，三副筷子，三个勺，为什么拿勺呢？就是说光讲筷子不讲勺是不行的。我去年讲过筷子，讲过筷子，其中有一段是如何使筷子呢？不知道怎么今年突然火了啊，很多这个微博大号呢都拼命的转发。我们统计了一下，大概总共啊，这个播出了有3000万次。这个就让我很意外啊。一个筷子，我们觉得再普通不过的，对每个中国人来说再普通不过的一个工具啊，就这么一段视频，居然播出3000万。那他播出3000万呢，我就觉得有必要再跟大家再细细的讲一回，所以我又准备了点筷子啊。你看，这是我上次拿的那个筷子，大概就是这副啊。你看这个筷子很讲究，乌木的，我们展示过怎么用啊。我又从库房里翻找了一副更长一些的啊，这筷子够长吧，你平时吃饭用不了这么长的筷子。过去穷人到了富人家啊，吃饭，一看人这筷子就吓着了啊。我说过，筷子的长短区分在过去啊，区分人的穷富。人越穷，筷子越短；人越富，筷子越长。你看有钱人吃饭筷子长，为什么筷子长呢？远处还有菜可以夹。那么筷子有多少种功能呢？我们简单的统计了一下。它至少有十好几种，你听着觉得奇怪吧？一开始我们也奇怪，说筷子不就是一个夹吗？还能干嘛呀？我们简单的说说啊，比如有夹、搅、拌、挑、扎、分、截、拨、捅、引、划、刮，这至少说了12种。还有啊，其实后面还有一会儿我再跟你说。我们先说夹啊，夹都不用解释啊，大家用筷子就是为了去夹东西，所以最初的时候筷子也叫夹啊。搅，哎，这筷子怎么能搅呢？你搅和什么呀？我告诉你，你经常要用筷子搅，比如说啊，炒鸡蛋炒过吧？炒鸡蛋之前，过去把鸡蛋打到碗里，不停地搅。那么搅是一个很常见的功能，只不过我们不说的时候，你有时候一下没想起来。那么再有一个动作啊，筷子的功能，拌。拌什么呀？拌菜，对吧？我们的菜很多，像我们现在很喜欢生吃菜。生吃菜呢，这个倒上了佐料啊，酱油醋啊都搁好了，香油辣椒油都搁好了以后，你需要拌，这叫拌。拌跟搅有什么不同呢？搅一般做圆周运动啊，做圆周运动。拌呢要掀翻啊，来回掀翻。那么再有呢，挑，把东西挑起来啊。再有筷子扎，你觉得这扎好像用不着啊，说我拿它扎什么呀？你仔细想哈，过去是生熟，你们家蒸过白薯吗？红薯、地瓜啊，蒸土豆，你蒸熟没熟，有时候一掀锅拿筷子一杵就知道它熟了还是没熟，对吧？你比如老玉米从那个屁股上直接扎进去，拿着边吃边啃。到旅游景点经常卖老玉米的，直接从热锅里就给你扎一根筷子送给你，对吧？扎也是一个功能。再有呢就是分。分你听着有点怪吧，这不是分菜啊，说我这盘子里有点菜，我分给你，这叫扒，扒了就分。我说分是把一个菜彻底的分开，比如我给你们比划一下啊，本来我们应该给大家拿一个摊黄菜，满满一盘子啊，这个鸡蛋都让后厨吃了，就剩一个兑点面，给你做一小饼，这鸡蛋饼也就是个意思，你就看看我们怎么用这个筷子去分它。
我们总不能把一个鸡蛋饼夹起来直接往嘴里搁，所以呢，一定要把它分开啊，杵住一点，然后用筷子啊把它分开。那么分开的时候呢，分下来一块儿夹起来搁到嘴里，这就是筷子分的功能。这个分不是扒了。再有啊，就是嚼，嚼是这个吃饭中经常用的动作，只不过你不是太觉得，就是所谓的嚼是把它截断。那我们比划一下啊。主要就是这面条啊，这碗面条啊，一个人吃够多啊，所以我们要把它分成两碗。分成两碗，我们面临的问题都是一样的啊。每个人几乎都有这种经验啊，把一碗吃不了的面条搁到另一碗，那怎么办呢？就不停的拉呀，然后永远拉不干净啊。那有什么好的办法呢？就是嚼啊，我们看看怎么嚼。你只需把筷子过来以后，这头给一个俯力，马上就断了，很齐，看到了吧，很齐。那这就是筷子的一个功能，叫截，主要是要断开面条。那么再有一个功能啊，说起来你就觉得新鲜，叫捅。你说这捅跟扎差不多，扎不就是捅吗？那不是这意思，我们说的捅一定是通的。比如你吃大骨棒啊，那骨髓吃不着，着急，两头嘬也嘬不出去，怎么办呢？拿起来用筷子一支捅过去，这就叫捅啊。捅也是筷子的一个功能。那么再有呢，是引，引，吸引的引。你觉得这个有点怪吧？引是干嘛用的呢？导流啊，所以我们叫引流。你如果啊炸完油饼，这油也放凉了，准备倒回瓶子里，你怎么倒呢？你说我们家有漏斗，那你就直接搁上漏斗倒。如果你没有漏斗，我教你一个办法，拿筷子，油锅拿着，慢慢的顺着筷子就全都倒进去了，这叫引啊，引流。那么再有呢，就是滑。什么叫滑？就在表面上滑呀。干嘛要滑呀？有时候为了入味儿。鸡蛋羹蒸过吧？啊。蒸的鸡蛋羹啊，上面淋上酱油啊，香油，味儿进不去啊，拿筷子划几下啊，味儿就进去了，这叫划。再有呢，就是刮啊，你说这个筷子怎么刮呀？只有刀刮。我告诉你啊，看到没有，筷子后半部一般情况下都是有棱的，看到没有？过去的筷子，你看这是方的，这是有棱的，可以刮皮。啊，有些比较嫩的，比如西葫芦啊，比如黄瓜呀、啊，甚至土豆皮啊，可以用这面刮啊，基本上把那老皮都刮下去。你想想，我们这就说了十多种了，还有没有呢？筷子的功能当然有啊，比如包，你们见过包烧麦吗？啊，有包小烧麦的啊，拿筷子，拿一根筷子，挑馅，迅速，这手里有一个皮儿，一杵一抓。一拔扔出去，这一个烧麦就包成了。比如卷馄饨啊，包馄饨怎么包呢？你看那高手就拿一只筷子，馄饨皮搁手里，拿起来筷子在那个馅里挑一下，搁这个皮上一卷，啪就甩出去了。还能干嘛呢？筷子，你看我说了都十多种了吧，你觉得我已经说的够不够的？不可能再有什么功能了吧？我告诉你，筷子还有功能，隔，隔着。你知道餐馆啊，经常你去要个拌菜叫蓑衣黄瓜，蓑衣黄瓜怎么切的？斜刀，调转180度，再斜刀，你一拉就跟风箱似的。你回去切吧，你切不了，你一切大不了切断，你干什么你就着急？你觉得我切不了那么好看？我教你一招，能切得特好。拿一根筷子往这儿一搁，黄瓜往这儿一搁，你就这么切，我保你切不断。为什么下面有筷子隔着呢？所以这东西叫隔，隔着切，切完了调转过来再切。如果你觉得不把牢啊，我教你招，俩筷子保证你切不坏。我当年在农村啊当过大师傅啊，要不然我怎么会这事儿呢？我们用那个筷子啊，用小钉子，特别小的小钉子，把它钉在案板上，两根筷子平行的钉在案板上，中间就是黄瓜，
上午啊，这么大筐，满满两筐黄瓜，全让我切成蓑衣黄瓜，一个都没切坏。人家以为我有多好的刀法呢，其实不是，啊，就是有两根筷子，啊，那筷子钉在上面，它也不跑。那黄瓜拿过来，哒哒哒哒哒哒，转过来，哒哒哒哒哒，一滴漏，然后一撒盐，一撒酱油，好吃着呢。那么筷子还能干嘛呢？还能点，点。北方大部分农村到了过年过节的时候啊，蒸的那馒头上面都有红点吧，就是拿筷子点出来的。比如筷子还能干嘛呢？还能尝，对不对？过去有人特别喜欢尝，边吃边尝啊，不是边吃边尝，边做边尝啊，酱油也尝，醋也尝，什么东西都统一尝尝。嗯，这酱油比较咸啊，比较鲜啊。还有过去那老爷子蘸点酒啊，塞到孙子的嘴里。含饴弄孙就这么来的。那么我们好像把中国的筷子的使用方法都说的差不多了吧？你要让外国人说，外国人说中国这筷子还一招呢啊，叫铲啊。你看外国人吃面条，把那面条搁盘子里，这样转转转转转转，铲一疙瘩，疙瘩搁嘴里了。中国人看着丢人，这叫不会使筷子。所以你注意看，小孩也经常铲，对吧？外国人拿筷子就跟我们的小孩一样。我们能想的筷子的使用方法大概总结出来已经说了有个十七八种了啊，还有什么一定有，我们不可能想全了啊。筷子是我们生活中最常用的工具啊，你既熟又生，你很熟悉，你每天都在用，你不容易想起来它有这么多的使用方法。中国人凭借这一双筷子可以打天下，什么都不带啊。这筷子还能干嘛呢？还能当工具，点穴、刮痧、盘头啊，盘头这筷子就算了，这筷子太长了啊。我们现在用的小筷子啊，有的女孩子买一双七筷子，头发长，盘起来扒一插，出去了以后说：“哟，你这什么手势这么时髦？”其实就是筷子啊，急了就能拔下来吃饭。我有时候啊，觉得夹东西呢是个乐趣。你比如我出门啊，出门。住酒店，酒店早上起来经常是免费早餐嘛，去吃早餐。现在这早餐里基本上都是西式的，西式里有一道菜叫焗黄豆，拿西红柿啊，西红柿酱煮熟了的黄豆，有时候我就蒯半盘。外国人吃这东西都是拿勺往嘴里搁，我觉得拿勺不行，没意思，得拿筷子，所以就拿副筷子，慢慢慢慢的一粒一粒夹着吃，体会那个夹的乐趣。我说了啊，这个筷子拿着是有讲究的啊，有很多讲究。原来说过，你们可以翻过来找到以前说的那个筷子去看一看啊。我说筷子不能拿太低，是吧？一副穷酸样。有人说我就不信吃得好有什么穷酸样，您就这么吃，你们看是不是一个穷酸样？筷子一定要拿到后半部，不能拿到前半部啊。除了小孩刚开始学控制不了筷子，喜欢拿前半部，还有老外，我就见过老外这么拿筷子在餐桌上啊，很不雅，一看就是外国人。我们对外国人还比较宽宏，我们自己一定要学会在后三分之一的位置或者四分之三的位置啊，三分之二的位置啊，三分之二或者四分之三的位置上学会拿筷子，而且能够操作自如。我们上次就说过啊，人类的饮食工具呢，无非就是三种嘛，一种就是刀叉啊，刀叉西方人啊，欧美人；另外一种就是筷子，就是我们东亚啊，东亚人都使筷子；再有呢，就是手抓，你比如印度和这个非洲都是手抓。其实啊，人类吃饭一开始没别的，都下手抓，跟动物没啥区别。不是很文明，不是我们生下来就使筷子的，对吧？食物呢越吃越软，越吃越热，所以呢就用筷子代替手。你看人印度人非洲人都下手吃，那哪个手呢？右手啊。左手干嘛呢？左手管下面，管下面，所以左手不能，左手他认为不洁啊，用右手手抓。手抓饭我吃过啊，手抓饭当年我去新疆人他们做的那手抓饭还确实很香，但是我是认为我下不去手，我拿个勺吧。人家说这手抓饭就得啊入乡随俗，就得拿手抓着吃。手抓米饭确实不是那么太容易啊。这个
拿起来的时候首先有点烫，另外往嘴里搁的时候觉得掉的到处都是，觉得特别不雅，但是人家习惯了，人家觉得手抓饭就应该手抓着吃啊。人家说我们啊不用你那些工具啊，就你一筷子还弄得十八般兵役似的，那么多技巧，我们直接下手，什么技术都有，就你说的那方法我这一手就行了啊。印度人看不上我们，说你那多麻烦啊，是吧，说你看我们啊，一只手打天下，你拿一双筷子。中国人说好啊，说印度人你来吧，来了说我们作为主人请你吃顿饭，是吧，您就用你的手，我就用我的筷子。你说吃什么呀，说带你上一家餐厅，新开的张啊，这餐厅吃麻辣火锅。嗯，麻辣火锅您拿手就吃不成了吧，啊，你也等他凉他也吃不成吧，所以你没招啊，筷子啊什么都能干，除非你说我这印度人练过铁砂掌，我直接就下油锅了，那可以。中国人知道吃饭一定不能下手，我们现在确实不怎么讲究啊。过去起码我小时候啊，那时候我们的长辈都会认为这顿饭从头到尾都不许动手，我们今天已经很宽容了，比如餐厅里到处能看到人啃猪蹄子，啃小龙虾啊，这个啃鸡腿儿都下手，过去中国人都不下手，只要是吃饭一定是要动筷子。我们现在为了下手让你这个卫生点，发一手套。手套我特别看不了，就是戴一手套啊，戴一手套吃那个吃小龙虾还有吃螃蟹，为什么呢，这个感觉很不好，那手套也不合适啊，这个都往往的都是大很多，所以吃起来啊这种感觉不是很好。吃饭有时候除了吃东西还有一种感觉，你还要照顾别人，照顾别人的感受。那么所以中国人认为啊下手不干净嘛，你说我洗干净了，洗干净也不行啊，就是说你刚上完厕所对不对，擦屁股啊，你擦了屁股了，我告诉你擦屁股也不容易，擦屁股也有技巧啊，绝大部分人都不会擦屁股啊，是医生说的不是我说的啊。这个今儿咱们说上面的事儿，下面的事儿就不谈了，以后有机会跟你们谈谈下面的事儿啊，就是说怎么擦啊，没那么容易啊，所以我们讲筷子就讲筷子，咱别跑题不多说啊。有一个我看到网上有一个非常附会的说法啊，附会的说法说什么呢，说筷子要长七寸六。嗯，为什么要七寸六呢，代表人的七情六欲。嗯，我量了量我这筷子一尺，看到没有，我这筷子一尺，那代表什么呢，那就是代表十全十美呗。所以我觉得我们不必附会啊，筷子的长短其实是习惯决定的，因为我们这有古代的筷子，你看这有古代的两副筷子，它长短一定是不一的啊，看到了吧，多少也差一点，所以它没有一定的规矩，非得是七寸六分，啊，代表七情六欲。再说，我们每个人也没那么全乎的七情六欲，筷子就是一个工具，只要使得好使，啊，你这个能够让你在进食的时候啊便利，而且这饭吃得高兴就行了。你看中国人跟外国人的区别在哪儿呢？中国人一进餐馆跟服务员说什么，说你今儿加一人添副筷子啊，添副筷子，或者说来双筷子啊，这都是中国人。外国人怎么说呀，外国人不这么说，外国人说服务员您给拿两根筷子，这一听就是外国人，拿两根的全是外国人，说一副筷子的一双筷子的这全是中国人。外国人一定要学会这句话，才能够在使用中文的时候畅通无阻。那我们为什么要练习使用筷子呢？正确使用筷子是一个人的基本修养，我们这个说法一点都不为过。你身为中国人，正确的使用筷子啊，一定是你的基本修养。我看到那网上就有人说，说刚看到马老师说完这筷子，我就去吃饭了啊。吃饭的时候，哎呦，就把我气死了。说我旁这桌子上就有一人，边吃边拿这筷子点我们，说话的时候点人家就是非常的不礼貌，指指点点的。很多人在餐桌上特别愿意指指点点的去说，非常不礼貌。嗯，我们今天啊，今天的宴请的机会比过去要多得多。过去的人一生中吃一回餐馆要说一辈子啊，现在吃餐馆是常态。
那么中国人呢，觉得礼节中给别人夹菜，西方人绝对没有，因为西方人本身就是分餐啊，一人一份，你给人夹算怎么回事？所以中国这种共餐制啊，给人夹菜一定要使用公筷啊，不要使用你自己的私筷啊，尤其不要在嘴里嘬。我就见过在嘴里嘬半天了，给人夹菜，让人家碗里吃，你说你还吃不吃了，对不对？我见过最夸张的人就是拿筷子踢牙。在嘴里掏啊掏啊掏半天，把这一桌子人都掏恶心了吧？他拿出来，在人一个盘子里霍霍，霍完了那盘菜，没有任何人敢再动啊。所以这筷子还有很多功能，比如咬筷子啊，咬筷子是非常非常没有修养的，也不礼貌。但是呢，我们有时候咬筷子呢，是作为一个修养的训练，比如空姐啊，空姐要练八颗牙齿的微笑去咬着。我这牙齿不好，所以我也就不给你们咬了。那么，是我们一般人啊，一般人在这个吃饭当中啊，有时候这个筷子没地儿放啊，比如取自助餐，这我就见过啊。手里本来拿着一副筷子，拿着一盘儿，取的时候忽然发现那筷子没地儿放啊。其实筷子可以搁这儿吗？照样端盘，不知道哪儿放，直接搁嘴里咬着。这边呢顺手又拿一别的，你知道啊，你手腾不出来归腾不出来，但这个筷子在餐厅啊，尤其在你腾不出手的时候，你宁肯把所有东西都放下，你也不能把筷子叼在嘴里。如果你说我实在没地儿放，我教你一个地方可以放啊，就是你插鼻孔里啊，把这筷子直接就捅上去，插上去装一箱，哎，这就行。老人们常说啊，你看一个人拿筷子吃饭啊，就能看出人品来啊。比如我看到这样一个事儿，说有一朋友吃饭，说他正好他父亲来看他，他父亲呢就是不太爱说话啊，这个吃饭间呢就静静的看着他们。最后回家的路上呢，这父亲就跟儿子说：“儿子，我觉得你这朋友不可深交。”然后他就觉得很奇怪，说：“我这朋友还不错，合作过几次啊，印象还不错。”他父亲说：“啊，从吃相上看，基本上能估摸出。”他这是个怎样的人？说他夹菜有个习惯性动作，什么动作呢？就是把筷子啊插到菜里翻上来，翻上来以后扒了两下夹起自个儿的菜，根本不顾及别人。说这种人呢，这个就很自私。然后这儿子就说我倒不这么认为，说这人习惯不同啊，说有人就这样。然后呢，他爹就跟他说啊，说一个。啊，如果是个生活很窘迫的人啊，面对一盘美味佳肴啊，说吃相难看也就能理解。说那你这朋友不是啊，是一老板呀，是吧？是吧？生活上又不困难，说这种吃相明摆着表明他自私，非常狭隘。结果呢，那事儿就是这样，隔了一段时间，结果这儿子就发现啊。就是有一个生意啊，为了一点小利益，这朋友就是因利忘义啊，就弃他而去，就验证了他爹说的那个话啊。你看，一副筷子，使用筷子的时候能看出人品，所以你知道筷子对一个人的修养还是很重要的。我们老讲筷子不成，筷子有一搭档叫勺啊，我们简单的讲讲啊，勺也不像你想象的那么简单。我们先说勺，勺是个很土的话，是个俗语啊，讲的雅一点啊，就叫调羹啊。过去中国人啊，中国人吃饭，即便给个勺，都是瓷勺，不是金属勺，就是一个瓷勺啊，一副筷子啊。这个勺呢，就是喝汤用啊，平时也不用。今天的孩子拿个勺啊，基本上都是金属勺啊，一勺打天下啊。从小吃到大啊，尤其上了大学呢，自个儿还拿一饭盒拿一勺蒯着吃，我觉得从心理上啊就很难长大。我们中国的勺子其实出现的比筷子要早，这道理也成立。勺子最初就叫匕，匕首的匕，所以你看匙，汤匙的匙就写个是匕啊，就是个匕首。那么勺子和筷子呢，你比如这个古代就称为叫匕箸啊，就是匕就是勺，箸就是筷子嘛。我们
勺也要会使啊，我们讲过，筷子一定是手心45度朝上啊，筷子这样用，45度朝上，绝对不允许手背朝上。手背朝上呢，夹菜非常容易掉，因为你夹过来以后，你要翻身才能搁到嘴里，你这么着搁不到嘴里去，你必须要翻身。你看一个人在饭桌上老掉菜的那人，一定是手心冲下的啊。那么勺呢也是这样，也是45度，可是你知道，古代的勺都是180度，跟人是180度，都这么着的。你看，它只有这样才好使，它这么着反而不好使。我们勺改变了很多方式，我们现在使用勺的方式都是受西方人影响的，但是我们一直没有受它这个影响，就是在桌子上放一把刀，因为刀杀气太重啊。我们过去分餐的时候，大勺就是分餐，小勺就是自用啊。勺呢跟筷子一样，都不能搁到嘴里含着，对吧？这个不能搁嘴里含着，还是不能嘬，尤其不能当着人嘬。我过去认识一女文青啊，岁数挺大了，老结不成婚。为什么？对人比较要求比较严啊，男朋友啊，就是修养得好啊，还得喜爱文学呀、啊，还得有点小资啊。终于看上一个，哪儿都满意，终于去到大饭店喝咖啡了。喝咖啡一个动作，那男的把自个儿的前程给葬送了。什么动作呢？就是到了五星级大饭店，要了一个咖啡。咖啡里呢，人家会喝咖啡的人都不愿意多加糖，他加了两袋糖以后呢，在里头搅和，搅和完了以后，把这勺直接搁嘴里嘬，就这一动作，把自个儿的爱情给断送了。所以你知道这些动作吧，很害人的。我们讲了这么多啊，也给你做了很多示范啊，无非在说一件事，就是中国人呢，应该深刻地了解自己的筷子的文化，应该从小养成使筷子的良好习惯。我们把话可以说得重一点啊，不会用筷子，枉为。官复猫，揭秘官复秀啊，今儿是没少拿，看着啊。这里最老的一把勺就是这个啊，漏勺，漂亮吧？你们家去吃多好的饭也没这么漂亮的勺啊，战国时期的。有一个跟它有点接近呢，是曾侯乙墓出土的金勺，纯金的啊。那勺我隔着玻璃看过很多回，可惜没机会摸啊。这我有机会摸了，你看这勺有多漂亮。这种漏勺呢，是过去在汤里啊，蒯肉的啊，自个儿的汤里蒯出肉来。勺很漂亮，很浅，你知道古代的勺普遍比较浅。你看这个勺，我们过去的勺跟今天的勺不一样，就是弧度都特别大，你看都非常大，从侧面看弧度都非常大。你看这个勺的样子，我们今天都很少有这种像这个莲花瓣一样的勺了啊。这个筷子啊，看到这是金属筷子，这是铜的，那是银的，都比较细比较尖，你看着它有点像韩国筷子吧，我告诉你，还真跟它有点关系啊。这东西是辽代的啊，韩国非常受辽代的影响啊。我们再看看更近的，这个距今就几百年，蒙古人随身带的。我们为什么把这个东西拿到这儿呢？是因为我们看文化之间的相互影响，刀啊，随身带的小刀割肉。表明生活很好。那么这里注意看，一副筷子，这筷子银头象牙，可见这个持有刀的这个人啊，还是很讲究的。这都是银皮包着。他为什么用筷子呢？游牧民族为什么用筷子呢？因为蒙古人啊，蒙古人有很多次机会。跟农耕民族接触，学会了农耕民族很多的饮食习惯，比如涮啊，涮呢，他就需要啊，过去涮的时候呢，他就直接拿叉子涮就完了，但是有了筷子，他发现用筷子涮呢比叉子更方便，所以这个蒙古民族啊，这种蒙古刀上呢，经常带一副筷子。
它的筷子比较短小啊，这种短小的筷子是主要是为了便于携带。你比如你身上带这么一副一尺的筷子，确实有点不太方便啊。那么这刀呢，牛角把啊，刀还是我摸一摸，哟，还是很锋利的啊。你想想，这是一个人的吃饭的工具，随身所带。民以食为天，走到哪儿你都需要吃饭啊。我们看一看2000年以来啊，关于筷子和勺的演变呢，实际上是在了解我们自己，了解我们自己的文化。这是我们的官府猫马杜杜啊，跟我一名。我们官府猫到现在有20多只了。官府博物馆给这些流浪猫或弃养的猫搭建了猫办公室和猫别墅，聘请他们呢当猫馆长，他也当不当，他走了。还把官府猫的形象做成漫画，让他们讲述中国的文化、中国的历史、中国的文物，让孩子们更能接受。每周一、三、五，我们的漫画在微博、微信上更新，扫描屏幕。